日前因薛之谦与李雨桐一事引发网络热议，但网友在翻出薛之谦早年历史的时候，发现他和胡彦斌曾经都和演员张灵芝交往过，而薛之谦没和张灵芝继续走下去的原因竟然是因为穷。薛之谦因此和胡彦斌结下了梁子。13日下午，胡彦斌艾特薛之谦并称，你的事你自己处理好，希望能早点完结，认真做音乐。人越红，相应的社会责任感也要越大，尽量给大家多一点正能量。对于大家道听途说就发出来的文字也希望谨慎。我和你们的芊芊并不熟，也没和他在跑车上招过手，毕竟我们在一个实名制的公开平台发表言论。随后该微博引发网友围观，有网友爆料称胡彦斌与薛之谦早年因为一个女人结下了仇，这个女人就是演员成龙现在的老婆张灵芝。薛之谦很穷的时候跟张灵芝在一起，后来张灵芝又跟了胡彦斌，从此薛胡二人结下了梁子。胡彦斌还曾开着跑车当面讽刺薛之谦只能在路边打车。